就是一个青春的来山的兄哥，七八早就出门，准备要去巡田园。正手也伫头，倒手三分机，行路轻松有元气，行到我的田园边。人讲台北都市风景真怪奇，好趁钱呢。阮就是一个青春的来山的兄哥，坐一台铁牛车，准备要去游都市。脚是青草的，头壳伫草内，游来游去真有势，满山过岭游过溪。若去到台北都市，我要卖东西，倒转去呢？阮就是一个青春的来山的兄哥。第一次到台北，实在有影好佚佗。无论成功远山东文，人山人海满满是，大家都是笑眯眯。我来感觉爽快，无想倒转去。